大家好，我是丽丽，我是小黑子。那我们今天来到了武林的露营区，那这些呢就是我们的绣球花。很梦幻的颜色，它就是那种桃红，还有一个紫桃，有蓝紫色、浅蓝色、粉色，然后还有这个蓝黄色。三嗯，好，走。粉和黄，蓝和黄。绣球花隧道，请玲玲示范怎么走绣球花隧道。这里很梦幻哦。前面很窄哦。好想你，好想你。好想你，好想你，是真的真的好想你，不是假的假的好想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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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想你。你看，快一点。小猫咪，你看这个。是你让我想要每天为你写一首情歌，爱情有点甜。已经约定过一起过下个周末，你的小小情绪对我来说，用心刻画的幸福的风格。谁说谁告白气球付出的对接，微笑在天上飞，不害怕搞砸一切，再说我愿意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亲爱的爱上你，恋爱日记飘香水的回忆，一整瓶的梦境全都有你幻想在一起。有时候我来都像橘猫，脾气不好是张牙舞爪，是真的真的好想你，不是假的假的好想你，好想你，好想你，好想你。小猫咪，你要跟妈妈牵手还是你要走？你自己找哈，小猫咪。可以啊，你要对着妈妈唱啊。我这样可以吗？啊哈哈。闭上那双眼，沉浸的一丝星空，七彩的微风，侧着脸轻轻吹拂，像冬天的可可，你睡的时间对的脚跟，去思念。三
二，好。妹妹过来，嘿，过来了。妈，这样，然后妹妹就把它转成肉。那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喜欢，还有记得订阅我，还有按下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见。